来看到这只是真的，唔是假哦。讲到这高雄青豆丁的问题是愈来愈严重，民众去到大庇湖运动时阵，就看到一只亲像酷鱼遐尼大只青豆丁，这画面放上网络，真侪人拢讲有影是足罕的。因为大庇湖这个所在是观光景点，为着去民众莫去互惊到呢，这农业局也随出动专人透暝去掠，想要到一个暗时呢，就掠10只，其中有2只是要到1米半。民众假日时来到大庇湖散步运动，却雄雄看到一只青豆丁趴伫咧路边，因为体型实在真惊人，类似是细只酷鱼同款。这画面放伫网络，遂引起大家讨论。因为青豆丁家己有水的所在，高生态佫无天敌，即阵伫大庇湖发现这么大只的青豆丁，也个人对当地生态感觉烦恼。打电话给消防局啊，或者因为我觉得可能消防局他们很像也有在抓这个东西。因为其实绿叶蜥不会随便攻击人，那除非是你去动它，它也是很怕我们人类，所以它也是会跑着走。所以基本上你也不用担心，你不要特意去伤害它。看到青豆丁爱通报倒一个单位，民众无解清楚。农业局为着要避免民众惊吓，透暝派出专业人员去掠，一暝都掠到10只，其中有2只体型有1米4长。农业局表示，今年的目标是掠24000只，到今已经掠6193只。目前已经有626位的民间拉人完成训练，有3组专业团队斗掠青豆丁。民众若是发现，会当卡1999通报。因绿叶蜥白天活动力较强，若未捕捉到，会另组团队进行夜间巡捕。针对通报热点，除由团队进行例行性的巡查捕捉外，本次训练合格猎人也可协助捕捉。农业局讲，根据统计，目前通报发现青豆丁，上济头3名是沼情、仁武甲林园区。你若是通报热点，应对加强定点巡查，安排专业团队去掠。记者柯家族、邱朝阳、高永昌报道。